小朋友准备好要听故事了吗？今天我们要说的故事是鸡瓜森林。故事开始之前，别忘了订阅按赞哦。大消息，兔子太太生了8只兔宝宝。老虎跟山羊又因为抢水喝打起来了。鸡瓜森林每天都吵吵闹闹的，实在需要一个有能力、有智慧的村长来解决问题。不久后，森林里的一棵老树上挂着一件写着村长的红色背心，大家你一言我一语，为了谁先穿背心又吵了起来。我最强壮，我最灵敏，我最出名。小松鼠疑惑地说：大家怎么不轮流呢？妈妈不是常说要轮流玩玩具吗？为什么大家要吵架呢？大象点点头，十分认同小松鼠的提议，表示：小松鼠，你真聪明，我们顾着吵吵闹闹，倒是没想到。对呀，每个人轮流当一天村长，看谁当得最好。大家都赞成小松鼠的提议。老虎露出自己结实的肌肉说：我是森林里最强壮勇敢的，一定能保护大家的安全，我第一个来当村长。老虎穿着亮眼的红背心，露出亮白的尖牙，大摇大摆的四处巡逻，大家都忍不住多看他2眼，感觉村子似乎变安全了。当老虎走到池边喝水时，山羊也来了。老虎说：我是村长，保护大家有功劳，我要先喝水。山羊跟一旁的动物们除了无奈之外，谁也不敢吭声。第2天，换兔子当村长，他用尽全身的力气大喊：我虽然娇小，但很灵活，我的耳朵很大，什么消息都不会漏掉，而且我很温柔，大家不用害怕。动物们小声地说：他没有老虎这么凶猛，一定不会欺负别人。在新开幕的面包店前，小老鼠挥动拳头大吼：快放开我，臭野狼！兔子见状赶紧冲过去：你们这些肉食动物最喜欢以大欺小了，我这个村长在，绝不容许你欺负小老鼠。河马对着村长说：明明就是这个不守规矩的小东西先插队的，你怎么没有问清楚就说我以大欺小呢？老鼠回答：我们个子比较小，插队有什么关系？话一说完，小灰鼠满不在乎地转身离开，只剩下大排长龙的动物气呼呼地望着兔子。第3天，换猴子当村长。手脚灵活、头脑聪明的我最适合当村长。于是动物们有问题都来请教他。松鼠问：请问村长，要怎么将面包分给我4个孩子呢？经过草地上，看到兔宝宝抱着一根胡萝卜大哭，猴子赶紧跑去关心。爸爸有7根胡萝卜，妈妈也有3根，我只有1根。猴子回答：你放心，我是聪明的村长，我来帮忙。于是猴子跑去兔子家，要求兔妈妈重新分配胡萝卜，让全家都分到相同数量的胡萝卜。兔妈妈生气地问猴子：胡萝卜，兔宝宝们哪里吃得完？兔爸爸根本不够吃，这样真
头鹰是这个村子里的老爷爷，他每天都静静地站在树上，看着森林里发生的点点滴滴。大家都觉得他很有智慧，便邀请他也试着来当村长看看。穿上背心的猫头鹰做的第一件事就是飞到池塘边，立了一块告示牌，上面写着请排队，一次一位。他接着说，大家喝水时间不固定，所以池畔边有时空荡，有时拥挤，难怪会吵架。经过草原时，猫头鹰停在兔宝宝的面前说，宝宝，一根胡萝卜看起来虽然很少，可是对你来说刚刚好啊。如果你有好多的胡萝卜却吃不完，或是吃到拉肚子又胀气又痛，不是更麻烦吗？爸爸体型比你大，当然需要多吃一点才有力气啊。猫头鹰帮大家解决了很多问题，动物们觉得它最适合当村长。对呀，就你当村长吧。对呀，猫头鹰说，应该让大家投票选出自己认为最合适的，这样对每一位候选人都公平。各位小朋友们，你们认为谁更适合当村长呢？故事里的每一位村长都用自己的标准定义正义，忽略了正义应包含匡正正义、程序正义以及分配正义。直到猫头鹰的出现，它平衡了3种正义的内涵，才让森林动物们融洽地共处。故事说完喽，下一次再跟各位大朋友、小朋友分享故事哦。如果有想听什么故事的读者，也欢迎留言给我哦。